田径舞妈妈吴景云女士是105年运动精英奖终身成就奖得主，在田径界服务超过40年，培育出许多优秀选手。这次世大运，她也到场为选手加油。她昨天已经跑到10秒31了，在所有的复赛的选手里面，她是等你第三名嘛。不过她那几个都是好的，都是在10秒左右的，对，10秒或者11秒1这样子。所以他能够再把他创一个记录出来，因为在这种竞争之下，他会有更好的一个表现。24号晚间，杨俊翰在100公尺准决赛不但以分组第一冲进决赛，并且以10秒20打破原本自己所保持的全国纪录。期待接下来在田径场上能持续传来中华队的好消息。